抓鸭子，抓鸭子，鸭子好抓一点，不会吃。这公鸭，绿头，绿头鸭。母鸭，鸭子已经抓好了。这个鸡不够，还要去抓鸡。是公鸡吗？咸鸡。啊。我带你要一个咸鸡。要喂个啥？这个就是我们本地县城里面附近的，他自己过来拿烟鸡。不用杀，其他的要杀。他今天会过来是吧？等一下就会过来拿啊。现在去喂鸡。鸡啊！你快点抓！这些鸡又过来了，想了想，还是抓几只吧。这个母鸡不够。母鸡还差好多，公鸡抓了，白天不好抓，然后今天晚上的时候再来抓，晚上的时候想抓多少就抓多少，想怎么抓就怎么抓，不像白天。白天真的不好抓。长长的队伍，嘿嘿。现在抓回家。现在已经到家了，然后下午的时候再杀。